每日更新最新短剧。我穿越了？这里是大秦皇朝，而我是大秦皇太子。这里是江山美人，天下权柄尽在我手。殿下，你怎么了？殿下不想看，那臣妾就穿上了。我想看。这萧露嫁入东宫半年，原来的我被她迷得神魂颠倒，把她奉为女神，不敢亵渎。可惜这萧露不简单呐。像你这样的人，如果一心一意属于我，那该多好啊！殿下，你的话臣妾怎么听不懂？臣妾肯定会一心一意对你好。不明白没关系，那我就说得明白一点。宰相萧四海，皇后是他的女儿，你是他的远房侄女。你们想扶持傀儡皇子当太子，然后让你来诱惑我，荒废文治武功，然后让父皇废了我，对不对？殿下，你的话臣妾怎么听不懂啊？殿下，入进东宫半年多了，还没有准备好，不要害怕，我会好好爱惜你的。殿下，殿下不要，殿下不要！你越反抗我越兴奋。既然你想让我荒野，那就彻底的把身体交给我，这样我才能彻底的为你痴迷。殿下！皇娘娘不好了，慌慌张张成何体统？太子嫔被太子殿下给欺负了。这个混账东西，好大的胆子！那我怎么教训他？你哭什么呀？刚才爽的魂都要飞了，你现在哭什么？皇后娘娘驾到！儿臣参见母后。皇后还真是个美人啊，来兴师问罪的。哼，皇后算什么？等会儿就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你还知道本宫是你的母后啊？哼！站住！你知不知道这是本太子的寝宫？你想进入殿内，你活腻了！你敢拦我？我是娘娘贴身侍卫，负责保护娘娘的安全。贴身侍卫，高级点的看门狗罢了。你个狗东西，什么意思啊？你知不知道这把刀哪拔出一寸，就是试图刺杀本太子，罪同谋反，株连九族。你拔一个给我看看。不敢拔，不敢拔就滚出去！再往前一步，杀无赦！哼！狗太子，等宰相和娘娘计策一成，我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太子，你放肆！怎么可以如此欺负露儿？我哪里放肆？她是我的太子嫔，我们男欢女爱，天经地义。怎么回事？今天的宁晨像是变了个人一样，完全不是往日唯唯诺诺的样子。你还敢狡辩？就算露儿是你的太子嫔，你也不可以强迫于她呀！皇后如此激动，哦，吃醋了。混账东西，你说什么呢？混账东西，你说什么呢？难道我说的不是吗？父皇重病卧床不起，1年前为了稳固朝政才娶了你，立你为皇后。如今你还是处子之身，见到他有了第一次，你羡慕嫉妒恨了。你这个逆子，满嘴的污言秽语！啊！如此恼羞成怒，是被儿臣说中痛处了吗？这是掉脑袋的，你疯了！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反正要是被人看到这一幕，儿臣是死定了。不过母后你也活不长。你放开本宫，不然就算本宫拼着一死，也不会让你毁了清白的。你们萧家一直想废了我，好扶持你们的傀儡上位。我告诉你，要是被人看到皇后和太子在秽乱，那你们萧家的布局可就功亏一篑，你们萧家所有人都得死。所以我是无所谓了。可你萧云兰就要死了。平日那么废的太子，怎么会有如此智谋，如此胆量？所以我是破罐子破摔了。
今晚你和萧露陪我共赴极乐，明天一早我们一起死。明天一早我们一起死。太子，不要冲动，万事好商量，你跟我好好说。皇后娘娘，太子殿下，皇上呕血，情势危急，请速去乾清宫。今夜之事，本宫就不与你计较了，但绝无下次。你若再犯，本宫定不轻饶。皇后说笑了，有了第一次，当然会有下一次的。哎，母后，等儿臣一起啊！大胆！你竟敢伤皇后娘娘的凤眼！父皇病危，我与皇后一起去见父皇，耽误了大事，你有几个脑袋够砍的？先去乾清宫再说，大事耽误不得。哼！起驾！刚才多谢皇后娘娘。本宫不是为了帮你，你不要自作多情。本宫只是不想耽误了大事。知道知道。你放肆！皇后娘娘，出什么事了？皇后娘娘，你怎么不说话？闭嘴！不该你问的，你不要问。你混蛋！你真当本宫不敢杀了你吗？皇后舍得吗？你住手！想让我住手可以，你乖乖坐着，我就不乱摸。你混蛋！住手！住手！本宫答应你。这才怪嘛！该死的太子，怎么突然变成这样？以前在本宫面前大气都不敢出，现在居然变得如此放肆，不行，必须想个法子收拾他。娘娘，乾清宫到了。哼！一个奴才敢跟我3番5次呲牙咧嘴，不好好收拾，老子这个太子白当了！过来，给我趴下！本太子要下凤撵！你说什么？我堂堂大内侍卫给你当踏脚石？我堂堂大内侍卫给你当踏脚石？大内侍卫又怎样？难道就可以不听本太子的吗？耽误了我见父皇，将你凌迟处死！哼！本太子迟早会将你碎尸万段！皇后娘娘驾到！参见皇后娘娘，参见太子殿下。都起来吧。太子殿下，等一等，皇上昏迷不醒，我等只能在此候着。太子殿下冒冒失失的，别打扰到皇上休息。谁啊？老臣王楚墨，内阁大学士。你个老东西，不知道父皇病危吗？你在这里拦着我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信不信我现在就砍了你？他们连个屁都不敢放。你还只是太子，便如此残暴对待朝廷大臣，如此品德败坏，如何能继承大统？老夫必定死谏皇上，废你太子位。好啊，那我们待会儿就看看，到底是你死还是我被废。爹，我来了。婵儿，你来了。朕已经病入膏肓，时日不多了。爹，你就别乱说了，你是真命天子，受上天庇佑，肯定会没事的。朕的身体，朕知道。刚才你的表现很好。朕问你，如今朝政艰难，你能管好吗？这是皇帝对我的考验。原来的我也太废物了，皇帝老子快挂了，都不敢把江山重担交给我。现在我的表现就决定我接下来的命运。上辈子学了那么多历史知识，终于要发挥作用了。是生是死，就看现在了。启禀父皇，儿臣认为朝廷之难，难在外患，更在内忧。外患在于匈奴胡人兵强马壮，狼子野心。
欲除我大前而后快，内患在于各地藩王拥兵自重，是我大前心腹大患。更有贪官污吏横行霸道，朝廷官员结党营私，完全不把我江山社稷放在眼里，实属该杀。更有天灾连绵，北方旱灾赤地千里，南方洪涝泛滥成性，搞得百姓流离失所，不得不落草为寇，家不成家，国不成国。倘若儿臣要是执政，必定赈济灾民，攘外安内，还我大前一个朗朗乾坤。好，朕就知道，朕没有选错人。江州，宣旨。是。宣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朕自继位执掌朝政29年，自今日健康不在，然江山社稷不可一日无主。幸有太子宁臣，人品贵重，出类拔萃，可为朕监国。今后凡朝政大事，由其一应决断。朝野上下见监国太子，如见朕亲临，钦此。儿臣遵旨。哼，不可能，皇上一定是病得失了神智，怎能让如此品行败坏的太子监国？皇上万万不能让这残暴无人的太子误了江山社稷呀！你拔刀干什么？我可是内阁大学士，朝廷重臣，宰相大人的左膀右臂。你一个毫无根基的太子，怎么你还敢杀我不成？刚刚没听父皇说吗？圣旨上都说了，由我来监国，一切事务由我来处理。见我不见父皇，你什么一品大学士啊？你敢抗旨不成？那是皇上昏聩，一时被你这奸猾的太子蒙蔽了双眼。待老臣向皇上陈述清楚利害关系，皇上定会废了你这太子之位。到时候，老夫看你还能如何嚣张？老东西，你话很多嘛！我可是一品大学士，就算皇上要杀我，也要三思会审。你个狗太子，竟敢！宰相，你觉得他该不该杀呀？王楚墨虽然有错，但是太子的杀性太重，一言不合就要亲自动手杀人，这与朝政不是好事。我杀性是重，但我杀的人都是该杀之人。这个老东西，我早就想杀了。天色已晚，皇上和太子都要早点休息。臣等先行告辞。太子殿下，您擦擦手上的脏血。现在好像整个朝廷都不太服我，长公你什么意思？皇上把圣旨交给奴才的时候就交代过，东厂上上下下都是太子的刀。好啊，那我现在正好有件事让你去办。我听说那个皇后收养了一个最蠢的六皇子，还让萧四海请大柔去指导他，这不是太明显了吗？所以一定要盯紧他的一举一动。朝廷内外觊觎皇位的可不在少数，这六皇子就是最有威胁的一个。这场皇权的斗争现在才刚刚开始，殿下每日在宫中所需要的情报都会送到您的东宫。走，回东宫。陆儿，那狗太子是不是对你做了什么？你放心，我迟早杀了他，给你报仇。你放手！你怎敢满口污言秽语，还敢辱骂太子殿下？而且，我乃是太子嫔妾，你应当尊称我为太子嫔。你应当尊称我为太子嫔。好，我尊你一声太子嫔。太子嫔，你自从进入东宫之后，为何变化这么大？难道你忘了之前我是怎么照顾你的？胡说八道！当初我住在宰相家，哪里轮得到你来照顾我呀？你和我都只不过是宰相的远房亲戚，与你多说了2句话吧。
除此之外，我没有任何关系。不是这样的，我有多喜欢你，你应该知道的。是不是那太子胁迫了你？还有今天，他是不是对你有强了？你只要说声是，我现在就去摘了他的狗头。你疯了！你给我滚！我再也不想见到你！贱女人，竟敢打我！既然你翻脸不认人，今天就先干了你，再杀了那个狗太子。陈志，你找死！来人！在东厂公公，东厂只听命于皇上，为何能听命于你？你没有资格知道。不，就算你能调到东厂，可我是宰相大人的远房外甥，更是皇后娘娘宫中的贴身侍卫统领，你不能把我交给东厂。交给东厂？你想多了。把这个不知死活的狗东西拖到殿前，直接杖毙！不，太子殿下，你若杀了我，宰相大人和皇后娘娘绝对不会放过你。我杀你算什么？萧四海和皇后图谋不轨，我照样杀。江州，将此人拖下去，狠狠地打100仗。倘若100仗没打完，人就死了，剩下的你替他受。遵旨。走！太子殿下，饶命啊！别害怕，你刚才的表现我很满意，所以我要奖励你。殿下，你就饶了臣妾吧，臣妾现在还痛着呢。女人嘛，总是口是心非。待会儿啊，我让你求着我要。皇后娘娘，侍卫首领陈志偷偷跑去了东宫，被太子抓住，杖毙了。这个废物！罢了，已经死了一个王楚墨，多他一个陈志又如何？你退下吧。是。六皇子，功课温习的如何？回禀母后，都已经温习好了。那就早些回去休息吧。今夜你父皇虽然让太子监国，但这大前帝国只要1日未换新君，你就还有机会。不要气馁，知道吗？母后，儿臣知道，儿臣一切都听母后的。下去吧。嗯。昨晚不是说不要吗？后来说自己魂都要飞了，白天好好休息，晚上我再来。太子殿下不要再说了，羞死人了。太子殿下，这是六皇子的密报，每日记录了六皇子说了什么，做了什么，事无巨细，请您过目。不错。六皇子为何每日一早都要去司礼监？这司礼监每日都有内阁大臣拟好的奏章，丞相以学国学之名，让六皇子去司礼监学习，以谈国事。真是找死！我才是监国太子，司礼监不把奏章送到我这儿来，却给六皇子偷看。难道这大前的储君是他萧四海定的吗？定给了六皇子？走，去司礼监。六皇子殿下，这是重要的奏章，请您过目。有劳公公了。如今太子监国，奏章的事一定要低调些，切莫让他知道。太子算什么？论贤德，论才能，他哪能和六皇子殿下您相比？在奴才心里，您才是应该继承皇位的人。您看这些奏章，那是理所应当。让太子那个草包看的话，他能看懂个屁！太子殿下驾到！臣弟参见太子殿下。奴才见过太子殿下。李靖，我问你，你执掌司礼监掌印使多少年了？回禀太子殿下，幸得皇上隆恩，奴才当掌印使已经10年了。好。是。太子殿下，不知奴才有何罪过，为何要打奴才？说为何？你作为掌印使，私自将奏章给其他皇子偷看，知不知道？就算我现在砍了你的脑袋，也没人敢说什么。我踹你一脚，你还敢质问于我？我踹你一脚，你还敢质问于我？是，奴才在太子面前不过是狗一样的东西。太子殿下要杀要剐，
奴才自然不敢反抗。但奴才这司礼监太监一职，可是皇上亲封，皇后娘娘认可，宰相大人信任。宰相大人和皇后娘娘跪着下来，你承担得起吗？你还敢拿皇后和萧四海压我？你这狗奴才，是想爬到主子头上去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妥协的。你的资格还不够。来人！殿下，江中原来是你在从中作梗。既然你这司礼监如此不听话，那本太子不要也罢，拖出去砍了！六皇子，救命啊！六皇子，这李靖毕竟是宫中的老人，这么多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而且他还是父亲亲封的掌印太监，如此杀了，只怕前朝那边会有议论吧？你还敢替他说话？你知不知道，作为皇子偷看奏章，没有父皇的允许，那是可以治一个谋逆之罪的。大哥，我没有谋逆，是母亲和宰相大人让我看的，说是让我提前学习一下国事。提前学习国事做什么？你想让父皇驾崩，然后取代我的位置吗？不，大哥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给我闭嘴！等下再找你算账。江中在，为何还不动手？是想让本太子亲自动手吗？是，太子殿下饶命啊！走，奴才也只是奉命行事，饶了我吧！给我过来！你我作为同父异母的兄弟，我本不愿自相残杀，但是你老是觊觎不该属于你的位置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见过太子殿下，传皇后娘娘懿旨，请太子殿下和六皇子即刻赶往凤喜宫面见皇后娘娘。你简直就是放肆！你贵为太子，六皇子是你弟弟，你怎么可以动手打他？我不杀了他，已经是给父皇和你的面子了。你不要以为你身为太子，本宫就不敢治你！治我？你知道他犯了多大的罪吗？他私自批阅奏章，那是犯了死罪。我就算杀了他，也没人会有意见。你先去隔壁偏殿温习今日功课，至于其他的事情，本宫自会与太子言说。你也退下吧，我有些提己话要跟皇后娘娘讲。六皇子这事儿，知道的人越少越好，而且这是凤喜宫，太子胆子再大，也不敢乱来。你退下吧。哎，你就不要生气。你这么天生丽质，长这么漂亮，要是因为生气长皱纹，可就不漂亮了。放开本宫！你这么好看，我怎么舍得放开你啊？你要记住了，六皇子就在隔壁，而且门口这么多人，你也不想让你自己被所有人发现吧？这里是凤喜宫，你就不怕死吗？没有人不怕死，就算我贵为太子也怕死。所以咱们小声一点，别被他们发现了。母后，母后，儿臣在隔壁似乎听到母后的声音，是有些不妥吗？需要儿臣进来吗？不要进来！母后，你确定没有事吗？我说没事就没事，快滚去温习功课。哦，宁晨，你放肆够了没有？这怎么会够啊？你放开！盖了个印章，好看多了。宁晨，你个该死的家伙，滚！快给我滚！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告退了。母后请注意龙体。殿下，这是司礼监的奏章，请您过目。请您过目。东瀛入侵高丽，高丽使团请求大前出兵。是的，殿下，高丽公主已经来京半个月了，因为皇上病重未能召见，所以在京城四处奔走，寻求促成此事。出兵事关重大，就暂且缓缓吧。是。
河南巡抚奏报说会遇到50年的洪灾，灾情连绵数百里，数十万百姓流离失所，急需朝廷赈灾。你去把户部尚书叶为民叫来。微臣叶为民参见太子殿下。太子千岁千岁千岁。免礼吧。谢殿下。我问你，河南行省灾情已经2个月了，为何不去赈灾？实在是因为国库空虚，存银只有370万，要赈灾河南没有500万两是打不住的。500万两？你知道500万两能买多少粮食吗？殿下有所不知，今年以来，京城几大粮商趁着灾情囤积粮食，掠夺民脂民膏，此时粮价飞涨，翻了10倍不止。臣有心惩治，可他们背后有人撑腰。你去通知京城的各大粮商，就说我今晚要在东宫设宴招待他们。臣领命。这群奸商敢发国难财，真当朝廷不敢杀他们。老师，司礼监掌印太监李进被太子斩杀之后，户部尚书叶为民就去了东宫，谈了将近半个时辰才出来。一个太监，无论权柄再大，地位再高，说到底也只是皇家的家奴罢了。死了也就死了。倒是这叶为民，这么着急忙慌的投靠过去，这是完全不把老夫放在眼里啊。老师，我们该如何应对？找叶为民的麻烦，他不是一向冷袖清风吗？看他不爽的人太多了。对了，让刑部尚书过来，我们商议一下。我要让所有的人看到投靠太子的下场。恩师智珠在握，实在高明。另外还有一事，太子今晚在东宫设宴，请京城大粮商，此事是否要干预一下？看着办吧，让一帮商人灭一下太子的威风也好，要让他明白，如今的朝堂之上，到底是谁做主？明白，学生这就去办。启禀殿下，京城最大粮商胡家家主称正在养病，不宜见风走动。其他几家小一点的粮商称胡家不来，他们没资格面见太子。这群奸商真是胆大包天！既然本太子请不动那胡家家主，那我就亲自去他府上，看他病的到底有多重。江中调100锦衣卫随我出宫。是。顾大人，太子带100锦衣卫朝我胡家来了，这真的没事吧？哼，有我在，你慌什么？既然你拿出这100万的银票和几处房产，请我庇护，我自然不会让太子动你分毫。就算太子不给我面子，可宰相萧大人的面子，他不敢不给。太子殿下驾到！把礼数做足一些，别让太子殿下抓住什么把柄。微臣顾子荣参见太子殿下。草民胡坤参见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千岁千岁千岁！你为何在这儿？回太子殿下，微臣与胡坤是好友，恰好在胡坤家中做客。胡大富商不是说重病在床吗？怎么不怕着凉了？不怕病情加重吗？是不是因为顾大人在这里，所以拒绝了本太子的宴请？太子殿下，微臣看来其中有些误会。殿下身份尊贵，何必和一商人计较？若是殿下觉得没有面子，胡坤，给太子殿下赔个不是。请太子殿下原谅草民，草民也只是无心之举。好一个一唱一和，
连赔罪都这么敷衍，等会儿杀起来还真是没什么负罪感。太子殿下此话何意啊？我是何意？你堂堂京城府尹，正三品官衔，与一个商人来往如此密集，太子殿下微臣和何人交往，都恐怕不是罪过吧？哼，好一个不算什么罪过。江中，去搜一搜顾大人身上有什么东西是不该拿的。放肆！本官乃当朝宰相的心腹，是他的学生，你们胆敢对本官不敬？哼，咱家早就想对你不敬了，别仗着你背后有丞相，咱家的背后是太子爷。你是太子又能如何？太子难道就能一手遮天吗？若是惹怒了宰相大人，就算是太子也要完蛋。真是不知死活，谁给你的雄心豹子胆？我搜！走！你们如此折辱本官，本官必定不会善罢甘休。太子，你如此蛮横霸道，就不怕文武百官天下众口吗？长公有发现，别动！这银票都是10万两一张，一共有100万两，地契都是京城内的大房子。顾大人可真是捞钱的一把好手，这一出手，光这银票和地契顶上半个国库了。这些都是胡大富商刚刚孝敬你的吧？让你保了全家平安。是又如何？拿了又如何？我是宰相大人的心腹，你还敢杀我不成？宰相定不会饶了你！宰相定不会饶了你！找死！江中听令，罪臣顾子荣，身为正三品京城府尹，不顾皇恩浩荡，妄读圣贤书，上不忠国，下不体民，不杀你难以平民愤，现立即处以极刑。太子，你不要冲动啊！微臣知错了，微臣知错了，微臣知错了。不想听你废话，杀了！太子殿下，饶命！太子殿下，你听我解释啊！我给过你戴罪立功的机会，是你自己不懂得珍惜。如今想借你的人头一用，我相信接下来其他的粮商应该知道怎么做。虽然贵为太子，但我胡家是奉公守法的生意人，一言不合便是要打要杀。如此这般，天下人如何信服？你别忘了，你的一举一动，天下人都在看着呢。好一个奉公守法！如今天灾连绵，每天死的百姓不计其数，你宁可让粮食坏掉，也不以正常的价格卖与他们，使市面上的米面翻了10倍不止。你这罪行都不够你死10次了！大发国难财，吸百姓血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百姓正看着呢？如今报应来了，你却拿百姓当挡箭牌，当全天下的百姓都是傻子吗？你当全天下的百姓都是傻子吗？奸商胡坤，大发国难财，令百姓民不聊生，仍不知悔改，现立即处死，其家产全部充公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我后悔呀！我不该跟这个顾子荣这个王八蛋，我后悔了。早知有今日，何必当初呢？小兄，太子嗜杀成性，竟然连你的得意门生顾子荣都杀了，这完全是没把你放在眼里啊！你作为宰相，辅佐朝政，一定不能让太子再这么放肆下去。王兄，您对此怎么看？太子出掌监国之权，只知道用权杀人，如果再这么持续下去，朝政必将乱套，天下必将大乱。你我都是朝廷重臣，理应让太子冷静冷静。更何况萧兄如果再沉默不语，第2个叶维民就快出现了。
皇兄言之有理，明日你我同去东宫面见太子，让太子暂时放下监国之权。太子若是不肯呢？3万羽林卫还在我手中掌握，他要是不肯，就要问问这3万羽林卫答不答应了。既然如此，一切谨遵萧兄指示。此事事关重大，还要辛苦王兄召集当朝1、2品大员来我府上好好商议一下。我这就去办。等等，还有一事要拜托王兄。王兄务必派人将此送往宫中，交给萧路。若是太子真的不知死活，那就别怪老夫送他一程了。太子的小命都在萧兄的掌握之中，我看他还怎么蹦跶。我这就去办。太子，希望你识相一点，别逼老夫走到最后。启禀殿下，据探子密报，朝中有1半1、2品官员在萧四海家中详谈了2个时辰才离开。可有探出什么东西？只探出萧四海和周瑞文明日要来面见殿下，具体什么内容暂时还不知道。看来本太子这些日子所作所为让他们着急，他们已经不习惯头顶上有皇权压制了。他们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让我屈服，或者让我消失。奴才即东厂，愿为太子殿下赴死！愿为太子殿下赴死！行了，知道你是真心的。毕竟我死了之后，东厂都得完蛋。不过情况还没到那一步。起驾赴凤栖宫。是。儿臣求见母后。夜色已深，太子不宜见本宫，还是先行退下吧。可是儿臣要说的是和萧四海有关，母后确定要儿臣在这里说吗？有什么话现在可以说了。你放肆！未经本宫允许擅自闯入，即便你是太子，本宫也可以定你的罪。行啊，我放肆的还少啊，这种自我安慰的话也就说给自己听。你真当本宫好欺负不成？不过今天不是来欺负你的。今天晚上你父亲召集了朝中过半1品、2品的掌权大臣，一起去府上商议了2个时辰。看来明天是想对我不利呀。你说，明天等他们来之前，我藏上100个刀斧手，等他们来了之后，将他们碎尸万段。不要！太子，你万万不可冲动。你如果这么做的话，京城一定会暴乱的。大臣人人自危，到时候天下都有可能大乱。而那些对大前国虎视眈眈的外敌和贼寇，定会趁虚而入的呀。你说的道理我都懂，不过他们想让我死，我总不能坐以待毙。况且我跟他们拼命，死了还有个垫背的，我也不亏啊。而且反正我这小命随时都不保，这胆子就更大了。太子，此事未必不能两全。皇后有什么良策？不如太子暂时先放下监国之权，毕竟如今朝廷之事你还不熟悉，可以跟在宰相身边慢慢学习，待时机成熟，宰相便会把监国之权还给你的。皇后不愧是萧家的好女儿，处处为萧四海着想。这个两全之策和我被废有什么区别？那你是想跟我们鱼死网破了？我要是真把真实情况告诉你，萧四海不是马上就知道了？这个忘恩负义的狗东西，我还不从你身上拿点利息？太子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什么是得寸进尺？母后，母后，儿臣已经把前先500年的前半篇背诵下来了。母后现在有时间听儿臣背诵吗？你不赶紧想办法把他赶走，别让他坏了我们的好事儿啊！你这混蛋，我们哪有什么好事？你的意思是说让他进来看看你？不要！母后，你这样做贼心虚，真是让我心痒难耐。
母亲，你能听见儿臣的声音吗？我能听见你。你是说你背诵了前先500史，那一共23000字，就算最简单的前史也有1万多字。你说你全背下来了，我不信，背来听听。太子也在啊，太子也在啊。这么晚了，太子为什么会在母后的寝殿内？2个人还把门帘关起来说话，有什么很重要的话吗？不能被旁人听见。我和皇后有要事相谈，你就别多管了。你说你会背诵，那行，我作为哥哥有义务监督你，你就在这背吧。前先500年，观前人史可知，今日兴衰，大观历史，以明辨是非。你这个混蛋！我怎么混蛋了？不要！母亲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母亲，儿臣可以进来吗？不要进来！我没事。儿臣担心母后，请让儿臣知道母亲安全之后。殿下，母亲请罪。不要！殿下，母亲请罪。不要！看够了吗？看够了，看够了就滚出去。对不起。如此胆小的六皇子，如何能扶持起来？有朝一日，真的要他站在太子对面，他有那个勇气吗？六皇子的书还没有背完吧？去外边接着背，本宫听着。太子，你该回东宫去了。夜色渐黑，你继续留在凤喜宫，与礼不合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哼，把头低下去。我走之前不准抬起来。今日未完之事，下次再继续。此药无色无味，服用之后100日内暴毙而亡，神仙难救，查无可查。你潜伏在太子身边，听命行事。毒杀太子，这可是抄家灭族的大罪。何况太子现在又那么凶狠，反正也没让我立即动手，那便走一步看一步，说不定还有其他办法的。谁？有没有想本太子？殿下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怎么，有什么秘密瞒着我？太子殿下，你太能取笑臣妾了，臣妾哪有什么秘密瞒着你啊？你呀，说话是越来越乖巧。确实，你这全身上下确实是一点秘密都没有了，就是不知道心里还有没有秘密。让我来检查检查。殿下，可是臣妾还没准备好呢。这还需要准备什么？我会好好疼你的。之前2次确实是粗暴了一些，今晚慢慢温存，一定让你一起享受到这男女之间的快乐。太子殿下，你怎么又……一日之计在于晨，我们继续。太子殿下，什么事啊？太子殿下，萧四海、周瑞文、赵天明、刑部尚书滕怀义、大理寺卿孙伯礼等人在殿外求见太子殿下。让萧四海和周瑞文在门口等着，其他人全部滚蛋。殿下，正事要紧，更何况是宰相他们，肯定是有要事。殿下还是快去吧。他们让我去我就去，我是主子，他们是主子。而且他们一看就图谋不轨，先晾他们一会儿。殿下，他们可是朝中重臣，你这般，只怕是他们要说殿下荒淫无道，不配为一国储君了。我是不是配一国储君，岂是他们说了算？而且，就算我做得再优秀，做得再好，他们都不会满意的。不如我越来越荒淫无度，越来越荒淫无道，他们才满意。
太子怎么还不来？江中，你再去通报一下。周大人要是没有耐心等，就从哪儿来回哪儿去，咱家可没心情替你跑腿儿。你这个阉人，敢如此跟老夫说话？哼，咱家虽然是阉人，知道忠君二字怎么写，不像周大人道貌岸然，不知道中国忠君，还不如我这个阉人。你，哼，算了，周大人，我们也静心等待片刻便是，不要因为一个阉狗而坏了自己的。太子殿下到！参见太子殿下。免礼。太子殿下千岁。阉人就是阉人，没骨头的东西。启禀太子殿下，周大人等得不耐烦了，几次是让奴才催促你。周瑞文周大人是嫌等太久了吗？让江中反复催我，那本太子要不要给你道歉啊？太子息怒，微臣绝无冒犯太子之意，只是我等有要事要与太子商谈。要事？你最好是有要事，一大早就来东宫找我。说吧，什么事？老臣斗胆，敢问太子殿下，昨日出宫是否杀了京城最大粮商胡家家主和京城府尹顾子，并将二人都抄了家？确有其事，没想到这么小的事情还惊动了宰相大人。自从太子监国以来，死于太子殿下刀下的已有内阁一品大学士王楚墨，凤西宫侍卫首领陈志，司礼监掌印太监李进，加上昨日京城府尹顾子荣和粮商胡家家主，太子如此嗜杀成性，朝中群臣无不胆战心惊，天下百姓无不人心惶惶。老臣辅佐陛下治理天下数十年，深受陛下信赖。如今太子殿下犯错，老臣必要站出来阻止，否则愧对江山社稷，愧对皇上。老臣恳请太子殿下安心学习，暂时放下监国之权。请太子殿下安心学习，放下监国之权。请太子殿下安心学习，暂放监国之权。倘若本太子不答应呢？如果太子殿下一意孤行，那老臣只能死谏。这文武群臣不能坐视太子殿下乱来，这天下的黎民百姓更不能让太子殿下乱来，这大钱的江山更不能容太子殿下乱来。3万羽林卫随时待命，愿拱卫皇宫。到时候只能暂时软禁太子殿下于东宫，等陛下康复之后，太子殿下自然就会明白臣等的苦心。放肆！你找死！本太子监国之位乃是御笔亲赐，你说收就收。难道这大钱天下是你的吗？你说本太子嗜杀成性，我可有一人杀错？宰相大人，你知不知道我所杀之日所抄之德能有多少吗？太子殿下，事已至此，这些都是没意义的挣扎。3万羽林卫绝不允许太子殿下胡作非为。为了大钱的祖宗社稷，还请太子殿下三思。老匹夫，你敢威胁我？胆大包天！还好本太子早就在东宫埋伏了100锦衣卫，一定可以在羽林卫赶到之前，将你们这些老匹夫全部砍死。江中，你难道对列祖列宗都没有任何的敬畏之心吗？难道想眼看着这大钱的江山亡于你手吗？穿越来的哪有什么敬畏之心？大钱的江山留着，可我死了有什么用？杀了你个老匹夫，老子就去凤喜宫睡了萧云兰。虽然不想死，但要死就要痛痛快快的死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皇上醒了，皇上要见太子殿下。这便宜老爹醒得太是时候了，能不死我也不想死呀。只要给我足够的时间，我一定玩死萧四海。
去乾清宫。宰相大人，需要怎么办？太子太癫狂了，他刚才真的想要杀了我。他不管以后天下如何大乱，都选择与我们同归于尽。现在皇上已经醒了，对我们来说也是好事。不过，现在调动羽林卫，那就是造反，万万不可。不说了，去乾清宫看看。父皇，儿臣来了。臣啊，这几日你在做什么事情？老臣萧四海参见圣上。圣上终于醒了，大乾之福，大乾之福啊！狗东西，父皇刚醒，这是最虚弱的时候，大喊大叫是想把父皇又惊晕过去。从现在开始，谁再惊扰圣驾，杀无赦。你说，儿臣最近斩杀了一批贪官污吏，搜集了一些银子，大大缓冲了国库的压力，下一步便可以赈灾了。父皇，儿臣需要兵权，用来巩固监国皇太子之位，以免被他人所惦记。太子妃，你去大将军府，就说朕让大将军的后人履行承诺。你去诬朕北侄女吴婉清为太子妃。当朝大将军，世袭冠军王，吴镇北的女儿，这就是父皇为儿臣准备的军方力量吗？儿臣谢父皇隆恩。皇上，朕还没有死呢。皇上得上天庇佑，一定安然无恙。老臣一定保江山无恙，保太子无恙。你最好说到做到。臣啊，抓紧时间。你们退下吧，朕要休息了。老臣告退。儿臣告退。臣，吴将军免礼。我今日前来，是以世侄的身份与吴将军相见。不知太子殿下此次前来，所谓何事啊？此次前来是奉父皇之命，前来迎娶将军之女吴婉清为太子妃。小女能嫁给太子殿下，是小女的福气。只是小女的性格有点与众不同，太子殿下还是先去见一见她吧。不知婉清人在何处？小女在城中文兴阁的上元诗会，微臣可以叫她回来。就不必麻烦婉清来回跑了。我也去这里见识见识上元佳节的诗会，也见识一下京城各位才子。这位公子请留步。公子可是来参加诗会？正是，本公子就是来参加诗会。文兴阁今日已被宰相大人的公子萧旭阳包场。萧旭阳给京城的各位文人墨客都发了请帖。公子若是来参加诗会，请出示你的请帖。请帖我没有。没有请帖也可以。若是公子家中有直系亲属当朝为官，官职3品以上，也可以。哼，若是家中没有大官，捐赠纹银1000两，同样也可以进去。这倒是新鲜了。诗会是讨论诗词歌赋的人，怎么还要比拼家中长辈的品级，还要比拼家中的财力？切，原来是个穷酸货。萧公子捐赠纹银数10万两建造的文兴阁，难道是你这种穷酸货也能来的地方？赶紧给我滚！
数十万两金一座文心阁，这萧四海的儿子还真是有钱。萧四海这老匹夫到底贪了多少钱？我早晚要抄了他的家，充实国库。钱我没有，家中父母也没什么品级。不过这文心阁我就是要进去见识见识，有种你就拦。来人！知道这是什么刀吗？知道，绣春刀。用绣春刀，知道是什么人吗？知道，东厂锦衣卫。既然知道，还不赶紧给我滚！站住！你是什么东西？怎么混进来的？这位朋友眼生的很啊！你是朝中哪位大臣的公子？来此有何要事？可是婉清小姐，大胆！你这个来路不明的家伙，竟敢直呼婉清小姐的大名！主人还没有说话，你在狗叫什么？你敢骂我？到底是谁敢来这儿捣乱？你是嫌命长了？我不是来捣乱的，我是应吴大将军的邀请来见婉清小姐。如果合适，便择期定亲。所以我是来见我媳妇儿的。来人，把这个疯子给我乱棍打出去！等一等，婉清，公子既是为了婉清而来，还择期定亲，那婉清为何从未与公子见过？没见过不代表不能定亲啊，这不是特地来见你了吗？不过隔这么远，哪能看得清啊？大胆，找死！婉清小姐如此圣洁，岂容你亵渎？我亵渎什么了？就算再漂亮再圣洁，那也是个人。你们愿意做舔狗，我可不愿意。婉清小姐，我没说错吧？婉清与公子虽素未谋面，但公子的几句话倒也着实新鲜。你不觉得我是个风言风语的疯子吗？疯与不疯都与我无关。不过公子现在看也看过了，能否不要站在这里？不然实在尴尬。你说的不错，还是坐着舒服。我劝你最好离婉清远一点，否则我爹是当朝丞相萧四海，我定要让你乃至全族后悔。就这种人，幸亏你爹没有答应萧四海的提亲，要不然你嫁给他，还不如早点死了算了。啊，这人怎么这么懵了？我喝过的茶杯，他直接就喝，真是无耻之徒。你既然知道他是当朝宰相之子，就不怕得罪他？只有别人怕得罪我，没有我怕得罪别人。公子好大的口气，就不怕一会儿没法收场？琅琊玉佩，你怎么会有另一半？你爹说这个东西可作为我俩的定情信。去，让你爹调一堆兵马过来，我非弄死他不可。我爹要是问起来怎么办？你爹是兵部郎中将，地位仅次于尚书，区区一队兵马有什么不可？你就说是我要的，你看他给不给？我这就去办。既然你认了他，那就能证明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不说话就当你默认了。你觉得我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你我才见过一次面，你虽然样貌不错，但要想娶我还远远不够。那什么样的资格才能做你夫君？想要当我的夫君，必须文武双全，是天下第一的良人。他得有潘安一样的容貌，有富可敌国的财富，有万人之上的权柄，更得有天下第一的文采。我是让你提要求，可不是让你许愿。既然如此，公子可知难而退。知难而退？这些要求对于别人来说是难如登天，但对于我来说反掌。好，其他的且不说，公子自认
有天下第一的文采。哼，不知天高地厚，天下第一，我看你就是个草包，胸中无半点墨水。话说回来，今天是上元佳节，京城的各位才子在此以诗会友。那今天的诗词题目是什么？今日诗词的题目自然是上元佳节。好，你就以上元佳节为题作诗一首，让大家见识一下你天下第一的文采。好啊，既然婉清小姐说才华天下第一才配得上，那我不展示一番，怎么能俘获婉清小姐的芳心呢？我这肚子的诗词歌赋，不拿出来几首装逼，岂不是浪费了我穿越者的身份？上元节也是元宵节，用什么诗词呢？有了，待会儿我口述，婉清小姐替我书写，如何？好，那公子可不要辜负婉清对你的一片期待。自是不负美人。这首词名为《青玉案·元夕》。东风夜放花千树，更吹落，星如雨。宝马雕车香满路，凤箫声动，玉壶光转，一夜鱼龙舞。蛾儿雪柳黄金曲，笑语盈盈暗香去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好诗啊，这文采堪称当世第一。这首词上半阙寥寥几句，却将元宵节满街灯火的热闹描写得淋漓尽致，犹如身临其境一般。下半阙那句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，简直可以称为千古绝句。这样的一首词，足以冠绝古往今来所有的上元诗词，成为当之无愧的第一。婉清何其有幸能够见证这样一首诗词的诞生。哎，你不是见证，而是参与了这首词。灯火阑珊处的那个人，便是你。你好坏啊！公子，这首《青玉案·元夕》，婉清非常喜欢，能否赠予婉清？当然可以，这首词本就是为你写的，赠予你理所应当。来，让我盖个章。这不可能！说哪儿抄的？白痴！萧公子，这首词若是早就有，早已名遍天下，为何我们所有人都没有见过？萧公子，请你不要再胡搅蛮缠。我不信，我不信这个废物能写出这等诗词。就是这个人，不仅侮辱我，还顶动萧公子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，抓入大牢。哈哈哈哈！没错，绑了！我让你狂，我看你现在还怎么狂得起来。等会儿在大牢里，让你知道什么叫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等等，你们干什么？无妨。你们穿了这身皮，是让你们秉公执法，为百姓讨回公道的，不是让你们做权贵的走狗。真是不知死活！蒋忠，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爹是兵部郎中将郭兰胜，谁敢绑我？你爹是兵部郎中将，那你又是什么官职？我说不出来，那就是没有。将他们全押下去，押进东厂，逐个审问，按大钱律法处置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可以调换锦衣卫？身为权贵之后，所穿所用所得都是朝廷给的，不想着报效朝廷，报效国家，反而仗着父辈的权力为所欲为。真当这大钱的天下是你们的吗？一个个生养的细皮嫩肉，文不能平天下，武不能治乾坤，简直就是浪费大钱的粮食。今天就看在你父亲跟你姐的面子上，放你一马。
倘若你还是以后这么没有脑子的话，谁也救不了你。大事不好，因为明朝家的500万银子被抢了。你说什么？出来是有些久了，是该回去了。婉清，我有要事要处理，改日必登门拜访。原来他就是太子，那我刚才故意刁难他的那些条件，像潘安一样的长相，富可敌国的财富，万人之上的权柄，还有天下第一的文采，这些条件他岂不是全都符合？婉清，他到底是谁呀？他既不愿说，我也不便告诉你。还有，萧公子，你我之间请用尊称。我有些累了，就先回去休息了。此仇不报，誓不为人。太子殿下真的出大事了，胡家抄没的巨款现银足足500万两，被抢了。你说什么？天子脚下500万两库银被抢了？就算是要搬，也要搬半天。你说被抢了，被谁抢了？胡家的这笔500万两巨款现银，并不在京城之中，而是存放在他们位于通州的开设的钱庄内。臣奉旨抄没胡家所有资产，清点了位于通县钱庄的库银后，就准备运往京城。可运送的衙役们刚一出通县，就遇上了一伙匪人，直接给抢了。所有衙役均被灭口，500万两白银不见踪迹。臣内心惶恐，不敢有丝毫隐瞒，立刻前来向太子禀报，请太子赐死。行了，现在杀了你又有什么用？500万两也回不来。知道此事的还有谁？除了臣以外，通县县令等人也知道。京城这边户部也有不少人知道。通县附近可有什么势力？羽林卫副指挥使柳浩武率领的东大营就在通县附近。江中，去派出调查的好手去查一查东大营羽林卫的情况。另外，此次县衙所有人都抓起来，严刑拷问。是。至于户部，你自己去查，一查到底。臣领命。殿下，这件事重大，恐怕牵扯人众多。我不管牵扯到什么人，一律处死。敢动本太子的银子，我保证死很难看。殿下，臣前来阅视了，伺候不了殿下。你可以用别的方式伺候我。这怎么行？臣妾我不要。不行，我在书上看过。你还看过这种书？别管那么多了，办正事要紧，教你怎么做。臣妾没准备好，要不我先去漱个口。哎，这需要准备什么？这种事要实践出真知。来吧。启禀太子殿下，据锦衣卫打探，羽林卫东大营确实有异动。说说看，怎么回事？羽林卫的东大营突然关闭了大门。据锦衣卫在附近打探，羽林卫派出了1队士兵，还有羽林卫的正门有很重的车轮印。真是胆大包天，这个鲁浩武真该死。殿下，羽林卫作为守卫京城的精锐，战力是非常之强大。您要对柳浩武动手，还是想个万全之策吧。我自有打算，去请吴大将军来东宫。是。微臣吴镇北见过太子殿下。大将军，江中都把情况跟你说了吧？微臣都已经知道了，有什么吩咐，殿下尽管说。我想先问问，这个柳浩武跟萧四海的关系怎么样？他们联系应该不多。羽林卫分为2大派，实力最强的是萧建业，是萧四海的侄子，由萧四海一手扶持上位。另一派是副指挥使柳浩武，他是羽林卫的老将，入伍10多年，一步步爬到今天的位置。在军中有一批忠实的旧部下，
既然如此，本太子想去东大营亲自捉拿柳浩武，将军可随本太子一同前去。纵使有千军万马，臣也无惧。再者，军中的许多军官都是当年家父的帐下小兵，他们多少会给我几分薄面。那就最好不过了，我们即刻启程。柳大人，附近已经出现锦衣卫的踪迹，想必是太子已经查到了，怎么办？现在我们是一条生，我们调动羽林卫抢国库的银子，那是抄家灭族的死罪，后路你可想好了？不如我们直接带领着8000兄弟去西华山捡一个山头当山霸王。更何况现在内忧外患，加上天灾连连，过些年我们兄弟可能还能辅佐你成就一番大事业。你说什么？那是叛国的大罪，你也敢说出口？大人，我们已经把脑袋别在裤腰带上了，难道你要我们这8000弟兄全部束手就擒去死吗？大人，成王败寇，数百年前陈桥兵变，赵氏黄袍加身，而如今，大人您为何不敢一试呢？回禀柳大人，太子和吴大将军一起来了。大人，太子一定是来兴师问罪了，不如我们直接把他绑了，来个挟天子以令诸侯。胡说八道！你要绑得了太子，不知道多少人会效仿。各地藩王必然都会出兵，到时候不但我们会死无葬身之地，还为那些混蛋做了嫁衣。末将羽林卫副指挥使柳浩武参见太子殿下，参见武将军。末将参见太子殿下，参见大将军。柳副指挥使，我就开门见山了。最近朝廷丢失了一笔500万两的库银，你可知道下落？启禀太子殿下，末将一无所知。好，柳副指挥使，我再最后问你一遍，500万两库银的下落，你是知道还是不知道？太子，你干什么？你想杀我？别玩了！这里是东大营。东大营怎么了？难道就不是大秦的国土了吗？江中公公，我知道你的实力高深，若是发生兵变，一定要第一时间带着太子赶回皇宫，我留下断后。好。你不敢回答我，是承认劫了银库吗？太子，你不要逼人太甚。来人，保护太子！刘浩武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想造反吗？是太子不给我活路，既然如此，那就一起死。浩武，私劫库银，罪该万死，没有任何回旋的余地。而你们中大多数人都是无辜之人，此事也都被蒙在鼓里。本太子和朝廷本不打算追究你们的责任，而你们现在作为大前的士兵，作为羽林卫的精锐，拿着朝廷的俸禄，竟拿着刀柄对向本太子，是要造反吗？你们把刀柄放下，本太子答应你们，既往不咎，任何人都不会受到牵连。若是你们执迷不悟，在京城的2个地方，还有中军和南大营2万多军队扑面而来，你们自己不但要死，就连你们的族人也要被灭九族。你们还认识我吗？大前军神之后，吴大将军，我等自然认识。既然你们还认我，还认军神，赶快放下兵器！家父虽已仙逝，但他的在天之灵绝对不愿意看到大前士兵的武器。对准的不是敌人贼寇，而是大前的太子。若是冥顽不灵，今日你们可以踏着本将军的尸体过去。从今往后，你们和你们的家人将会受到万万大前百姓的唾骂，永世不得超生。卑职该死，请太子殿下吴大将军开恩呐！卑职该死，请太子殿下吴大将军开恩！你们都起来吧，本太子说过，你们放下兵器，我一切都既往不咎。都出去吧。柳浩武，还有什么话要说？好一个太子，好一个大将军，真是翻手为云，覆手为雨啊！
我认了。可是这一切能怪我吗？还不是奸臣当道，朝廷无能，才把我逼上劫掠库银这条路。羽林卫指挥使萧建业因为没能掌握我东大营的8000人马，把我视为眼中钉、肉中刺，还有萧四海那条老狗支持，处处苛刻我东大营的军饷。如果不是被逼无奈，我怎么可能打国库的主意？现在错语铸成，说什么都没用。我情愿一死，希望太子殿下信守承诺，你不要对这些士兵秋后算账。柳浩武，我敬你是条汉子，虽然你罪该万死，但是本太子答应你，本太子给你个承诺，我必定先抓了萧建业，让你看着他们处死。好，哈哈哈，好，我服。不愧是监国皇太子，我就在牢里等着看萧建业先死。江忠在，带他们去指认藏库银的地方，清点完毕之后，将他们押入东厂大牢，记住不要苛待他们，让他们安安稳稳的过完这最后的日子。是。吴大将军，这副指挥使一职不能一直空着。我听说晚清有个哥哥名为吴征，从小在军营中长大，也是骁勇善战。这副指挥使就让他来这里担任吧。微臣替我儿谢太子殿下隆恩，我儿将不负所托，为大前帝国，为太子殿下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御膳房的美食都吃腻了，今天心情好，来尝尝外面的美食。恭喜太子掌握1/3的羽林军，以后再也不怕萧四海那个老匹夫拿羽林军来威胁你。这3万的羽林军一定要掌握在我的手中，要不然我这监国太子还只是个傀儡罢了。所以答应柳浩武的事情一定要做到，去查一查那个萧建业，一旦查出问题，立刻废了他。要我说，这天下第一文才，非当朝宰相之子萧旭阳莫属。昨日他所做的《青玉案元夕》，更是千古流传的佳作。宁兄此话不错，尤其是那句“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”。当朝宰相是朝廷栋梁，萧旭阳公子更是天下第一文才。这父子2人莫非是文曲星转世？这简直是千古流传的佳话呀！这青玉案虽然是我抄辛弃疾的，但在这个世界可是实打实的原创啊！萧旭阳狗胆包天，居然抄到我的头上。2位公子，据我所知，这青玉案似乎并非是萧旭阳所写，而是昨日在文心阁内一位身份神秘的公子所写。你是何人，在这里大放厥词？这种足以流传千古的名词，不是萧旭阳公子所写，还能是谁？这流传1000年的诗词，就一定是萧旭阳所写吗？看来这大钱的世子也不过是溜须拍马之辈。放肆！你岂敢对萧旭阳公子不敬，对大钱世子不敬？人家实话实说，就是不敬和诋毁了吗？你们饱读圣贤书，是为了报效国家，还是为了抱萧家的大腿？你又是谁？你可知道我是谁？我可是让我知道你是谁。江中，把这2个败类给我赶出去。是。你想干什么？滚！公子可还有什么事？本公子很感谢你刚才为我说的话。听口音，你们应该不是大前帝国的人吧？我很想跟你们交个朋友。公子你客气了，不过我们什么时候帮你说过话？你们说青玉案不是萧旭阳所写，就是帮我说话，因为那首词是我写的。公子这玩笑开的可有些大，好像比刚才那2个人还要脸皮厚。你不相信？我自然是不信的。公子，在下还有些事，先告辞了，有缘再聚。有缘再会，缘分可都是靠自己争取的。李公主，你带着高丽使团在京城有一段时间了吧？你不会又想去贿赂京城的官员，好让你有面见皇帝的权利？你怎么知道我的身份？女扮男装本就少见，更何况
听你的口音又不像大前人士。如今在京城的外国人也只剩高丽使团了，更何况我听说这次使团的代表是高丽第一美人，公主李雪岩。你长这么漂亮，不是李雪岩是谁啊？公子果然聪明，只凭一些蛛丝马迹便能判断出我的身份。嘴巴也有点甜，也并不让人讨厌。不过公子点出我的身份是想做什么呢？你这侍女在这边不方便说话，我想跟你单独谈谈。出去。公主，这人没安好心，而且眼睛总是在公主身上打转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奴婢不出去。国内情况危急，也不知道父皇爷还能坚持多久。这个人好像还有点身份，说不定真的能帮到我们。公子既然知晓我的身份，就一定知道我有求于大前皇帝。公子可有什么办法？当然，不过我之前说过，这件事情我只想和公主单独谈。善英，你先出去。公主，这人没安好心，你单独和他待在一起，我不放心。出去。公子，现在可以说了吧？你想见大前皇帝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既然不可能，那你就是在耍我了。公主，你耐心点嘛。皇帝如今重病在床，所有的朝政都由英明神武的太子掌控。你见皇帝不如见太子。永泰皇帝重病，我是知道的，但大前帝国的朝政似乎一直都是宰相萧四海在处理。你口中的太子似乎并没有那么重要，更谈不上英明神武吧？那是之前，自从太子建国以后，所有的朝政都是由太子掌控。你想让大前出兵帮高丽，萧四海那个狗东西，怕是没那个胆子。确实，大臣再有权力，也定不下来这件事。那出兵一事，只能依靠监国的太子。公子可有门路了？我当然有，想见太子对我来说易如反掌。真的？公子你想要什么？银子还是宝物？我都有。本公子什么都不想要，只想要公主你。公子，你这样让我有些害怕。你害怕什么？本公子是好人。你先松手，有什么话好好说。就算你对我感兴趣，那我们可以慢慢培养感情。培养什么感情？本公子天性害羞，遇到美女就手脚发软，不知所措，最不会培养感情了。公子请自重，你在这儿，我可不客气了。怎么个不客气？公主是你求我办事，我自然要收取点好处。公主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可要善言进来？没事，你不要进来。你放手！你就不怕给别人知道吗？外面可都是人。我怕什么？要怕也是公主你怕。你是高丽公主金枝玉叶，而我什么都不是。被人发现就发现，反正我又不吃亏。啊！你要干什么？本公子答应你，肯定能见到太子，而且尽可能让他出兵。不过这是个交易，现在我要收取点好处。不可能！你要是敢动我，我就跟你拼了！公主，你可要想清楚了，你已经付出了这么多，要是现在停止的话，岂不是白白都打了水漂？你无耻！恰恰相反，本公子定能帮你办成事情，到时候你就会知道有多划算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！公主为什么把我赶出去？那男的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。哼！啊！公主刚才叫一声是怎么回事？啊！真是急死我了！可是公主又不让我进去，我又不能进去。我听听看，怎么好像是桌子在晃，咔哧咔哧的声音？怎么好像有人在闷哼，好像跑步一样喘息激烈？我听错了？
李公主放心，既然你给了我好处，那答应你的事情我肯定做到。3日之内，太子殿下必会召见你。公主，你给了他什么好处？银子还是珠宝？闭嘴，不准问。公主，那个登徒子没对你做什么吧？以后这件事情不准再提。公主，你怎么了？有没有受伤？有没有出血啊？是不是那个登徒子打伤了你？没事，我就是坐的久了，有些晕。你扶着我走。公主，那人说能让太子召见，是不是真的？他叫什么名字啊？名字？糟了，我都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啊！公主，那你岂不是被他骗了，还给了他好处？别说了，这个卑鄙无耻的大钱男人，别让我再碰见他，否则我定将他千刀万剐！太子殿下，奴才接到线报，曾有宫外人士私下与太子嫔接触，给了太子嫔什么东西，至于说了什么，给了什么，不知道。萧四海，萧路这枚棋子，你终于打算动了。殿下来了，不必多礼。美人啊，话说回来，萧四海当年把你安排进了皇宫，是为了监视迷惑我吧？可如今呢，这任务算是失败了，他就没给你安排新任务吗？殿下，没有。萧四海如此处心积虑把你安排到我身边，他的处境可越来越危险了。他怎么可能不动用你这枚棋子？殿下，臣妾真的没有。美人不必紧张，我没打算杀你。我要是真打算杀你的话，就不是我跟你说话，而是东厂锦衣卫在诏狱里跟你说话。求殿下开恩，臣妾以后只会对殿下一心一意，再也不听萧四海的话了。美人既然这么说了，那我给你个机会，下一次萧四海找你的时候，无论他给你安排什么任务，你都先答应下来，然后原封不动的告诉我，明白吗？臣妾明白。启禀太子殿下，出大事了！京郊涌入10万灾民，现聚集在羽林卫南大营附近。萧建业竟然下令砍杀灾民，现在已有上千人死亡，现场已血流成河，恐怕要激起民变呢。萧建业是疯了吗？杀灾民，让萧四海那个狗东西滚过来见我！是。殿下，老臣得知消息，立刻就赶来了。宰相大人倒是来得快。萧建业身为羽林卫指挥使，面对灾民聚集，不仅不上报不安抚，还当众坑杀灾民，此事你作何解释？老臣不知其中内情，但想必是有原因的。有什么样的原因能让他当众坑杀手无寸铁的灾民？将近有10万人，他就不怕引起民变，造成滔天巨祸吗？江州，传令吴镇北和吴征携本太子手谕去南大营捉拿萧建业，他若是敢反抗，杀无赦。是，殿下，萧建业坑杀灾民确实该死，但眼下的当务之急是如何安抚赈灾。老臣建议挑选一位宅心仁厚的皇子前去安抚赈灾。这老家伙果然老辣，我身为监国太子，直接去赈灾。而除此之外，最合适的就是六皇子。六皇子受皇后娘娘教导，不论能力品性皆为上佳。老臣建议以六皇子为主，周瑞文大人为辅，前去京郊安抚赈济灾民，以显示皇族天恩浩荡。好，就按宰相大人所言，希望六皇子周瑞文大人能不负朝廷重托。此次赈灾若是出现差错，绝不轻饶。太子爷，这赈灾之事，5皇子、4皇子都可以去做，您为什么要顺从萧四海，让六皇子去做？这样岂不是让六皇子白白捞了大好的名声啊？萧四海推荐六皇子去，如果让其他皇子去，他肯定会刁难。为了那些灾民们能早日安顿好，我可以做出妥协，让他博些好名声。太子真是宅心仁厚，实乃我大钱之福啊！好了，别拍马屁了，给我派人盯紧六皇子，我要知道他的一举一动。是。另外，萧路那边也派人盯紧一些，或许能从他的身上找到弄死萧四海的突破口。是。臣弟参见太子殿下。平身，
免礼吧。幸得大哥器重，让臣弟代表皇族出面赈灾，臣弟不敢怠慢。这是臣弟和几位大臣准备的一份详细的赈灾报告，请大哥过目。你让户部出资100万两白银去购买粮食和物资，让工部派遣人手去给灾民搭建临时的棚屋，还要让太医院派遣人手去救治那些受伤的灾民。别的我就暂且不说了，你真的觉得100万两白银数字合理吗？大哥，你知不知道我大秦帝国的普通百姓一家5口1年的吃穿用度只需要5两银子，这100万两白银够10万灾民吃穿用度2年了，现在还觉得这数字合理吗？可是若是加上房屋的修缮与建设，眼下粮食价格不断飙升，也不算离谱。老六，我看你是昏头了。灾民用来搭建的只是普通的房屋，根本不需要什么做工和用料，只是用来普通避寒即可。你说粮食的价格暴增，我已经杀了大奸商胡坤，粮食的价格早就已经下来了，而且此次是朝廷购买粮食，哪个不长眼的狗东西敢胡乱涨价？可是粮食的运输与发放、搭建屋棚都需要人力啊！搭建屋棚、粮食运输，这能出到多少钱？灾民自己就肯出一份力，你傻乎乎的要这100万两白银，最后都进了那些贪官污吏的口袋中，真正到灾民手中能剩下多少？我一定会盯紧，不让任何人从中贪墨的，那就最好不过了。这次我只给你10万两白银，已经绰绰有余。请太子殿下开恩，至少批30万两，否则臣弟回去无法向母后交代。是我让你出面赈灾，跟皇后交代什么？如果皇后自己有意见的话，让她来找我。太子殿下是不想让臣弟把赈灾的事情做好吗？乃至天下人都说臣弟仁慈，所以故意刁难吗？放肆！对不起，刚才臣弟情急之间说错话了，太子殿下息怒。我若是故意刁难你的话，根本就不会同意萧四海让你出面。你以为萧四海推荐你就不得不答应？这是因为你出面，萧四海和其他大人不会故意刁难你罢了。为了那些灾民们早日安顿好，我可以做出妥协。但是此次赈灾不是你们贪污的好时机。愚蠢，被人卖了还帮人数钱。江州在，把这六皇子拖下去打10个大板，让他的脑袋好好清醒清醒。是，请吧。启禀太子，这件事被皇后娘娘知道了，皇后娘娘派人把6皇子给接走了。可打足了10个大板？没有，只打了7个。完蛋！给我抓回来！今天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也要打足10个大板。是。跪下！太子，您这是何意？奴婢可是遵皇后之命，带6皇子回凤栖宫，你为何又把我们抓回来？皇后之命又如何？皇后虽统帅后宫，但我身为监国太子，处置一个犯错的弟弟，皇后也无权干涉。太子，你不要乱来，否则可不好对皇后娘娘交代。皇后娘娘动怒，你受得了吗？本太子做事什么时候需要你个宫女指手画脚？拿皇后来压我，你有几个胆子？几条命？江州在，把这个胆大包天、不知死活的东西拉出去砍了。是。太子，我可是皇后娘娘的贴身侍女，你不能杀我，否则皇后娘娘不会放过你的。大哥，不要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一个小小的宫女都敢如此嚣张，我倒要问问皇后，她是如何治理的后宫。江州，动手！是。哼，走。启禀太子殿下，那宫女已经伏法了。剩下3个大板，给我继续打！我倒要看看，今天谁敢拦我！是。皇后娘娘驾到。儿臣见过母后。画眉是本宫的心腹宫女，跟随本宫多年，你一言不合就将她杀了，你眼里还有本宫这个母后吗？我眼里何时没有母后了？我有多在意母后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至于那个宫女，虽然跟随母后多年，但她当众冲撞了儿臣，儿臣杀了她也是为了严奖惩、立规矩、正法度。
如此说来，本宫还要夸你一番了。母后谬赞了，儿臣作为监国太子，都是儿臣应该做的。好，话没说破天，不过是一个宫女。可大前自帝国以来便以孝治天下，你身为监国皇太子，对手足尚且如此残暴。你父皇现在昏迷不醒，可本宫还在，岂容你无法无天？若非大前以仁孝治天下，我早就将他给砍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要将六皇子给砍了？你如此大逆不道，无法无天，就不怕本宫将你禁足，待你父皇清醒之后夺了你的监国之权吗？六皇子对我如此不敬，长兄如父，父皇如今重病在床，我定来会替父皇好好管教他，好好责罚于他。他做错了什么，需要你如此责罚？他不知民间疾苦，他初次赈灾就被那些大臣忽悠要用100万两银子，这笔钱我若是真给他，必定被那些贪官污吏所中饱私囊，我岂能给他？因为我苛刻了他的预算，他便怀恨在心，说我刁难于他。他也不好好想想，若不是为了那些灾民，我岂会让他去赈灾？六皇子对我如此不敬，我一定要好好严惩于他。江中，是。把那3板子好好给我打完，狠狠的打，让他好好长长记性。跪下！真打呀，母后！疼啊，母后！救我，母后！住手！若本宫执意要将六皇子带走呢？等这3板子打完之后，母后自然可以带他走，但是现在谁也不能阻拦。你放肆！你眼里就这么没有本宫这个母后吗？母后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？太祖有祖训，后宫不得干政。120年前，轩仁宗时期，刘贵妃恃宠而骄，轩仁宗之皇叔去太庙请来太祖祖训，于湖心阁杖毙刘贵妃。湖心阁今犹在，皇后娘娘可曾去过？你居然连本宫都想杀呀！这么倾城倾国的皇后，我还没睡，怎么舍得杀呢？可是本太子要树立权威，绝不允许任何人破坏它。如今让皇后压我一头，以后谁还会听我的话？母后，江中，请太医过来，给六皇子好生安置。是。儿臣今日所作所为，也是被逼无奈。母后回去之后，还是好生管教一下六皇子吧。儿臣告退。将这个没用的东西带走，回宫。江中，这几日高丽使团可有什么动静？回殿下，高丽公主回到客栈，似乎心情很是不好啊。听说萧四海之子萧旭阳在意外遇到高丽公主，便疯狂地迷恋上她。碍于她的身份呢，这李公主不敢不理睬她。换衣服，去驿站见一见李公主，也该让她吃一颗定心丸了。李公主，这些日子你都不肯见我，是不是遇到什么事儿了？你放心，如果你遇到什么事儿了，你一定要跟我说。在京城这1亩3分地，我还是能说得上话的。萧公子，李公主不愿意见你，就别死皮赖脸了。怎么哪儿都有你呢？你来干什么？我当然是来见李公主。哼，李公主连我都不见，会见你？除非你强闯。不过我告诉你，这是关系两国的外交大事，小心你的脑袋。我可不会强闯，李公主会请我进去。李公主，在下是当日收你好处，替你办事之人，如今事情已经办妥，特来告知。这小子到底是谁呀？你给我等着，我现在就去叫人弄死你。门外可是你们大前宰相萧四海的儿子，你连他都敢动？就那个纨绔子弟，本公子没放在心上。你这人还有没有礼貌？你们大前自诩天朝上国，人人皆有礼数，怎么出了你这么个流氓？公主，我俩可是都有肌肤之亲了，还讲究这些虚头巴脑的礼数做什么呀？我不与你多说，你刚才说事情办妥了，太子可愿意见我了？你还敢戏耍我？这里可是驿站，我们高丽使团也有不少高手，就不信我一声令下把你捆起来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公主耐心点，听本公子好好跟你说。干什么？本公子又想吃葡萄，你来喂我。你休想！我虽落魄，但我好歹是高丽一国的公主，
你把我当什么？你的奴婢吗？那公主想见太子可就难了，公主可是把最重要的清白都献出来，这么点小事都不肯做的话，那不是为了这么点芝麻功亏一篑？这才怪嘛！你无耻！好了，后天太子东宫设宴，邀请高丽使团觐见。真的？你不信啊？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在骗我？你已经骗过我一次了，把我的清白都骗走了。你这话说的，本公子都不好意思。你看这是什么？这东西要是作假，几个脑袋都不够掉的。所以相信了吧？这是给我的。嗯，还给我！哎、你放开我！事情我可都办妥了，想赖账吗？你放开！公主，你可真是翻脸比翻书还快。什么来着？你那是，你明明就已经得到了。公主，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。你昨天吃过了饭，今天就不吃了？况且还是公主这样的诱人无比的美味珍馐。公主，事情我可都办了，而且一次你终身都能受用。而公主你只给了我一次，爽完就不认账了，我可吃大亏了。你这无耻之徒，满嘴污言秽语，我不听。不听就不听吧，反正待会儿你叫起来比我污言秽语多了。你无耻！你放开我！你再这样，我叫人了。叫啊！你想让他们都看看吗？对呀，本公子能让太子设宴，也能让宴会取消。公主，你想试试吗？我恨你。恨吧，反正恨到深处就是爱。王八蛋，给我出来！今天带了20多个兵士，个个都是军中强手，你今天死定了！哼，当初留你一条狗命，还敢在这里大呼小叫！哼，狗奴才，少扯虎皮！让你家主子出来！我家公子在和高丽公主畅谈，来了兴致，今夜在这儿过夜也不是不可能。你说出来就出来呀！哼，来人，把他双手双脚给我打断，把那个王八蛋给我绑出来！我家公子料事如神，现在这羽林军也该到了。现在外边来了100个羽林军战士，早把你的手下拿下了，还不束手就擒？怎么可能？你知道我爹是谁吗？王八蛋，你到底是谁呀？公主，你何苦堕落至此啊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这个王八蛋逼你的，对不对？你放心，我今天就叫人把他宰了。大胆！江中，把他赶出去。是。狗奴才，你知道我爹是谁吗？少在这大呼小叫的，走！李公主，李公主！这下你满意了吧？你这人怎么这么龌龊，非要我故意剥葡萄喂你，表演给他萧旭阳看。他父亲可是萧四海。公主，你是在关心我吗？怕我得罪了萧旭阳，从而遭到萧四海的报复。算了，你这是想找死，谁也拦不住。公主就不要瞎多想了，好好准备后天的晚宴，想想怎么说服太子出兵吧。大爷，
行行好吧，再给我点儿。我儿媳妇病得走不动，她肚子里还有个孩子，那可是我们家唯一的种了。再给点儿，半勺都行。老不死的东西，六皇子殿下愿意施舍给你们这些贱民，就已经是天大的恩惠了，你居然还敢嫌少！老天爷，你为什么这样对我呀？哼，我只是想给我的儿媳妇和她肚子里未出生的孩子挑点粥啊！呸！活该！下一个，赶紧滚过来！你是谁？这还能算是粥吗？米粒没有几颗，全是水，居然还有石子和沙子。这些混蛋就是这样施粥的吗？妈的，你活腻歪了是吧？这里是六皇子殿下在朝廷赈灾的地方，你敢来这儿撒野？你是不是想死呀你？你是不是想死呀你？我可想死的是你！臣弟见过太子殿下。老臣周瑞文见过太子殿下。这么多人找机会给你博个名声，却是这样博名声的。朝廷让你赈灾，你就这样赈的吗？太子殿下，臣弟不明白。好，不明白，那我让你看看明白。这个粥，沙石比稻谷多，稻谷比米粒多，让你赈灾，你就是这样赈的吗？这样的粥，你喝一碗给我看看。不怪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。这些都是他们安排的，我只负责出来露个面，接受灾民的感激而已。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！天底下怎么会有如此胆小愚蠢之人？太子殿下，这其中必有误会。现在好的粮食实在难买，有钱也买不到好米，这下面的人也是无奈之举啊。况且有的吃总比饿死好，这米再差总比草根树皮好吧。好一个比草根树皮要好，好一个有钱买不到好米。你是把本太子当成六皇子这样的蠢货吧？任你狡辩，任你欺骗。我告诉你，京城的粮价早就已恢复到平常。有钱什么样的好米买不到？拿这些东西滥竽充数，肥了自己的腰包，毁的是朝廷的脸面。太子殿下，你久居深宫，实在不知民间疾苦。赈灾可不只是粮食，还有其他千头万绪好多事情。这下面的人百忙之中出了那么一点点纰漏，那也是情有可原。何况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太子殿下若如此苛待百官，丝毫错误都容不得。那以后百官谁还愿意做事？百官不做事，这朝廷如何运转呢？老狗，给我闭嘴！你竟敢侮辱老臣！侮辱？你算是什么东西？我告诉你，别让我知道你跟这件事情有关，要不然你的狗头本太子是要定了。而且本太子今天要一查到底，凡是在这件事情当中有贪墨的人，一律处死。江中，在，把所有跟这件事情有关的人全部抓起来，我要一一审问。太子这是要大动干戈呀！此事干系重大，这里不是审问的地方。如果你要查，
便回朝廷，把相干人等抓去刑部发落，然后三司会审。好一个三司会审！三司都是你们的人，怎么审？江中，把所有有关人员全部押到东厂大牢，严刑拷打。是。太子，你这是挑衅整个朝廷，是跟整朝廷作对，找死找死！你这老东西，身为大前的臣子，竟然说本太子藐视朝廷，难道这个朝廷是你这老东西的吗？你竟敢侮辱老臣，我与你势不两立！好一个势不两立！你竟敢威胁本太子！看来你这个狗头，本太子是拿定了。来人！周瑞文，你要做什么？你是要造反吗？哼！太子，你不要血口喷人。老臣忠于皇上，忠于朝廷之心，日月可照，天地可见。你现在还未登基，行事就如此狠辣霸道，丝毫不顾忠臣感受。哼，就你这老东西也算是个忠臣？忠臣会让手下拿着刀剑举向本太子吗？老臣也是逼不得已，只能自保。日后回到朝上，就会联合朝廷大臣上书，让你交出监国之权。你虽为监国，却是百官于无物。如今朝堂还有无数像老臣这般忠良的人士，断然容不得你这昏庸太子胡作非为，败坏江山社稷。你说本太子狠辣霸道，那本太子今天就狠辣霸道。来人，将这个狗东西给我押下去，杀了！但凡阻挠者，一并处死，株连九族。我倒要看看你这个不忠不义之人的手下到底有多忠心，是不是连诛九族都不怕？咱家看你们有点功夫，你们赶紧把刀放下，否则不但你们两个死，你们全家都得死！哼，太子，你执掌监国，却对朝廷重臣煽动兵革，不怕寒了天下士子的心吗？你这老东西能代表着这天下士子吗？况且我告诉你，这天下的根基不是你们这些手不能提肩不能扛，满嘴仁义道德，得到了官位之后利用权势疯狂敛财所谓的士子。周瑞文，我告诉你，天下的根基是这些百姓，这些你看不起看不上的泥腿子，是这些一年年辛辛苦苦面朝黄土背朝天的百姓。我让你们去赈灾，却不把这些百姓当作是人。今日我就借你的狗头一用，好好祭奠一下那些被枉死的百姓，还有跟此事有关的所有贪官污吏，都一并处死。来人，给我拖下去砍了！是。太子，你不知死活，宰相大人是不会放过你的。让你去赈灾，你却被这些贪官污吏耍得团团转，皇族脸面都被你丢尽。滚回去，领30大板！还不滚！公主，你有没有想好等会儿怎么说服大前太子出兵帮我们俩？只能试一试，希望这柄剑能引起大前太子的兴趣。就一柄剑，真的能行吗？山鹰，你不懂，那可是大前太祖皇帝的佩剑大梁龙阙。传说中，太祖皇帝曾藏了一笔宝藏于高丽境内，而这大梁龙阙就和这宝藏有关，大前皇族就不可能对此无动于衷。公主刚刚在说什么？你怎么在这儿？你疯了？
这可是皇太子的宴会，他还没来，你敢先吃？东西放在这边不就是让人吃的吗？难道我渴了饿了还得忍？放心吧，太子殿下人很好的，一点都不小气。胡言乱语要分场合，在这里放肆，你不要命了？你这么关心我，是不是爱上我了？别乱来，说是被人看见了，我们两个麻烦可就大了。别害怕嘛，你看人不是还没来吗？就算人来了，有我在，你别怕。求你了，别乱来。等宴会结束了，想要做什么我都可以。但是这个宴会对我很重要，我不能失礼于太子。行行行，我不乱来。不过你可答应了，之后我要怎样都行。你无赖，无赖能帮你成事儿，总比那些贪官强，光拿钱不办事。对了，等宴会结束以后留下来，我有点新花样教你。满嘴污言秽语，我才不要听。哎，你去那儿干什么？那可是太子殿下的座位，你不要乱来啊！宣宰相和大将军进殿。赐座。参见太子殿下。他居然是太子，这个贪婪好色的家伙居然是大前太子，这怎么可能？高丽公主为何一直盯着看本太子？你，太子殿下很像我一个朋友，所以一时失礼了。太子殿下英武非凡，藩邦小国的公主一眼就被迷住了，也很正常。之前怎么没看出来这家伙还会这么拍马屁？高丽公主千里迢迢携使团而来，必是有重要的事情。如今父皇身体抱恙，便由我来招待你们。公主有何事也说吧。李雪岩有薄礼一份，献与陛下。好剑。将军好眼光，此剑名为大梁龙阙，乃太祖皇帝之佩剑。宣宰相和大将军进殿。赐座。参见太子殿下。他居然是太子，这个贪婪好色的家伙居然是大前太子，这怎么可能？高丽公主为何一直盯着看本太子？你，太子殿下很像我一个朋友，所以一时失礼了。太子殿下英武非凡，藩邦小国的公主一眼就被迷住了，也很正常。之前怎么没看出来这家伙还会这么拍马屁？高丽公主千里迢迢携使团而来，必是有重要的事情。如今父皇身体抱恙，便由我来招待你们。公主有何事也说吧。李雪岩有薄礼一份，献与陛下。好剑。将军好眼光，此剑名为大梁龙阙，乃太祖皇帝之佩剑。此剑是高丽王室偶然所得，还未寻找其根源，国内便爆发战乱。高丽不敢藏国之重器，故送回大前，完璧归赵。这天底下，也只有大前皇帝和太子殿下才配得上此剑。好，呈上来。好剑，我替父皇谢过李公主所赠。恭喜陛下喜得太祖佩剑，必得太祖庇佑，保我大前文武昌盛。太子的运气太好了，居然拿回了大梁龙阙，这简直让他的地位更加稳固。不行，太子不能留。李雪岩有要事相求。但说无妨。1个月前，东洋倭寇突然登陆我高丽海岸，进攻高丽国。高丽国力虚弱，不敌倭寇节节败退。东洋倭寇生性残暴，
所到之处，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。高丽兵临亡国，只能请大钱上国出兵相助，为高丽主持公道。希望为高丽讨回公道。宰相大人和大将军如何看待此事？老臣以为此事不能答应。第一，如今国内天灾连连，对于朝廷而言，赈灾才是最主要的事。第二，兵卒一动，便会花出去大量的真金白银。如今国库空虚，百姓生活疾苦，根本不足以支撑一场长途作战。宰相大人所言也不无道理。李公主，如今我大钱自顾不暇，若是贸然出兵，怕是支撑不了开支啊。太子殿下，我们承诺，大钱出兵的一应开支由高丽一应承担。另外，如果大钱出兵，高丽一定找到太祖宝藏献与大钱。太祖宝藏，太祖宝藏。公主快快请起。太祖宝藏，此言当真？没错，传说中太祖宝藏就藏于高丽境内，而此次意外发现大梁龙雀，很有可能就是宝藏的一部分。我们原本打算寻找宝藏，已经有了一些眉目，可是因为战事中断了。殿下，太祖宝藏若是属实，我们不惜一切代价也要寻回。据说太祖宝藏为当年太祖留下，为宁国子孙救国成功，不仅有10万具军甲，还有金银财宝无数。若是能寻回宝藏，我大秦这颓势完全可解。大将军所言极是，这大梁龙雀300多年未曾现世，如今突然现世，这宝藏10有8九就是真的。宰相大人如何看待此事？如果真的让太子找回太祖宝藏，到时候谁还能阻止他继承大统？启禀太子殿下，老臣依然觉得，为了缥缈的太祖宝藏远征高丽，实属不智之举。大钱今年积弱，大曹袁绍匈奴虎视眈眈，一旦我们被卷入高丽这场战争，无论输赢，都会大伤元气。如果匈奴来袭，我大钱危在旦夕。恳请太子殿下以天下黎民百姓为重，以江山社稷为重，暂时休养生息，不与强敌血拼。宰相大人说的很好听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我大钱的江山不是靠委曲求全，而是太祖皇帝携大梁龙雀在金戈铁马中杀出来的。东营倭寇欺我大钱边海数10年，多少百姓惨遭屠戮，多少儿女惨遭侮辱。东营倭寇远居海中，尚且如此嚣张，倘若他真的入侵我邻国之高丽，岂不是在我卧榻之边有只豺狼？倘若不在他弱小之时将其击溃，难道要等他强大以后与其不得一战而死战到底吗？如今天寒地冻，草原冰天雪地，正是匈奴自顾不暇之时。难道宰相大人认为要等到春暖花开之际，要同时面临匈奴、东营2国之交加吗？今日之战事，打也得打，不打也得打。凡是阻挠出兵者，一律论叛国罪论处。殿下英明，臣愿领兵杀尽倭寇，为太子殿下寻回太祖宝藏。好，大将军忠肝义胆。此次事件由你全权统领，其他各部全力配合，务必在1个月之内杀尽倭寇，寻回太祖宝藏。臣等领旨。太子绝对不能留，必须要让萧路动手的。老东西，等我寻回太祖宝藏之日，便是你人头落地之时。